这就很香呗。刘丽，有了。啊，给你把他今天是贴几号出去转机的？我每天出去谈生意，不得有个车吗？再说了，你俩又不给我买。人家那么高大的车，你学个开车的之外，自己约个就对着呗。爸，韩经理那可是宝马 4S 店哎，倒也是得有个十几万的车呀。那东西家的那么高大的车，开下去的时候，蹭蹭刮刮就不太好呗。啊，我注意呗啊。啊，你们呐，真是有些时候不注意啊！哎，俺们停电了。哎，外面是灯头亮着呗，难道我们家是灯俺们黑下了？那也没晓得，现在是回去来了吧？那不是了，小雨把他们家是电费交掉了啊？他可能忘了吧？这电设的办不好，你不是回家让他们家了，他还能干个啥呀？又不是啥大事呗，我现在给他说一声，让他手机充上啊。那今天你知道他在成成了把公司了吗？哈了。啊，我现在准备开两家公司了，给成成投一个建筑设计公司，给王新宁呢投一个文化传播公司。现在这两个行业比较景气的，又赚钱，到时候直接打下新宁的市场。妹子，你不能眼高手低啊，好高骛远呐，一会投一个这个，一会投一个那个，你钱从哪来了呀？钱咱们说好的呀。你俩给我投呀，那全力支持我的事业呀，就是那么把你是支持这呗。因为现在计划没有变化快，市场经济不太好，你妈妈单位你看啥都消息不好还是。要么单位305甚至现在一模一样。我也是失误呗，你看到有这么个想法了，你看不行的话还是搞个公务员吧，最起码那现在还能招18个人吧。我好对你好点了之后，找点子可好。妹子，你看现在我们单位这个情况了，确实也不太好。你爸爸在那家上面管着营那么紧呢，你放到那出了那点工资，就没有其他子进项。那不是还有北海和成都两套房子吗？北海子房也没不少个价钱呀。那还有成都的了呀？成都子那个房卖掉了。啥？卖掉了？啥时候的事？你现在让他给你投资好，那确实没有那个能力。那成都那个房子为啥卖掉的着？你让他为了那个臭不要脸的东西，啥事就放啥事呗，缺啥这点东西缺啥？俺们聊你那点破事还不能让人放了？难道这就成下你的罪人了呗？这你就是还拆不这就不成了呗？你还有理了？那你放哪儿办？经济这么好了呗？什么大事哎？房房也卖掉了，你放现在买着能买住吗？那你放我安排了，房房到时候买好了是钱了，咱搁着单位了呗。小事这个事，侬黑心去发展。你这么大事，你想瞒好也瞒不住呀。那咱就扭出这不放呗，叫单位搞去了呗。那你不成了，能开除掉呗？就这，天到晚子就写夫妻的事情了。大家搁着单位了，哪能办？天到晚子到没完没了。你还有理放了你？妹子，对不起啊。